色还美的美的像是都市迷幻，带着纽约的帽子拿洛杉矶的厨房，何时才能合法，我也正问我的故乡，像是带领革命上场的就举起步枪，瞄准我的目标，他们故意站在中央。今天夜晚我手中拿着笔却沉默无语，写不出白话 so slow 来到屁，是谁让我安心的在座位上专心写下这几年属于消费过去的光阴，写个快乐闷的高分手的我想都应该需要被治疗，